穷人这辈子，回头看看，苦没少受，汗没少流，罪没少遭，泪没少来，最辛苦的人是谁？是自己。穷人这辈子，用心数数，回头吐脸，有过，起早贪黑，干过，省吃俭用，磕过，忧愁就酒，醉过，最对不住的人是谁？还是自己。穷人这辈子，收获也颇多，除了没人疼，全身哪都疼，除了没钱花，活得挺潇洒，除了没背景，身边都是景，除了靠自己，靠谁都不行，命苦的自己，就这么凑合活着吧。因为掏心掏肺，心伤了多少回，因为物是人非，酒喝了多少杯，因为心肠慈悲，惯坏了多少人，因为傻的真实，吃过了多少亏，人情冷暖，要怎样才能从容面对，该体会的体会，不该体会的也得体会，一辈子真的好难，活着，活着，不知道为啥活了，处着，处着，不知道为啥散了，爱着，爱着，不知道为啥变了，太多的问题没有答案了，太多的答案无法改变了，提醒提醒自己，放开心杂活吧，干不完的工作，停一停，放松心情，挣不够的钱财，看一看，身外之物，看不惯的世俗，静一静，顺其自然，生不完的闷气，说一说，心境宽广，走不完的前程，缓一缓，漫步人生，人的生命只有一次，怎么就不能好好的活，人这辈子只走一遭，怎么就不能快活的过，剩下的岁月不长，余下的日子不多，好好的活着吧，别想那么多，舒心的过着吧，才是最难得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